今天是这个小鹦鹉的第3天了啊，到了第3天，可以说现在养起来就比较轻松了，半夜也不用起来喂了。你按照我这个喂的话，你晚上也不用起来了，就不用再熬夜了。然后首先呢，第3天的时候，咱们的奶粉就慢慢的可以增稠了，你看，大概1比4.5左右，就是奶粉呈滴落状，知道吧？就像这样滴落的。然后就是给这个小鹦鹉，喂饱以后，它大概的话可以消化个4个小时左右。如果这个小鹦鹉能消化4个小时左右，可以说喂起来就非常轻松了。你像你4个小时左右，你一天喂个5顿，它就20个小时了，对不对？你只要按照我这个时间去养的话，你也可以晚上不用起来了。你像我一般都是，最后一顿也就是11点或者12点喂到最后一顿。喂最后一顿，你想你喂了以后，你就好比我12点喂的吧，它素囊中可以消化4个小时，喂完以后，也就是它凌晨4点钟消化完，所以说咱们早上7、8点钟起来喂就行，它饿个3、4个小时是没有问题的。正好也趁这个饿个3个小时这个时间，给它清空一下素囊。你像最后这一顿，你稍微再给它喂稠一点，支撑个4个小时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然后你看我喂的话是喂的比较饱的，你看到吧？喂的这个素囊跟肚子大小是差不多的，基本上这个就是一个标准。你看这个消化个3、4个小时是没有问题的。